龙舟这项运动呢，是中国的传统的这个民族项目，所以说交大这一块呢，就是想这个把这个传统体育项目能够发扬光大，并且在校园里面把这个龙舟文化在学生当中能够推广，让他们有一个了解。这个学期本科生刚刚开设这龙舟课，学生对龙舟这一块非常的感兴趣。在划大龙的时候，一些比赛的一些过程，我会及时的跟你们大家那个练习一下。龙舟它就是一个讲究团队合作，因为它是个集体项目，团结协作非常的关键。没有，拉好，靠边，对。一个就是划水的这个技术动作，教他们怎么划水。那么第二个就是教他们一些比赛的一些规则。那么第三个就是通过竞速来提高学生的那个学习的这个兴趣。除了我们上课所要传授的内容以外，他们身体素质的练习，包括游泳技术的这个巩固，每个星期都会安排他们1个星期1次到交大的游泳馆去练习游泳，交大的健身房里面去练习健身。这一块就是力量加强了，也那个游泳技术也提高了，反过来就是对他们上课的一些要求就慢慢会逐步的会提高。我在韩国是海军陆战队的，所以在那边也滑，所以我很对水上活动有兴趣，所以选择了龙舟课。因为这个龙舟课是第一次对我们本科生开放，它比其他的课来说，我觉得更具有挑战性，也更具有趣味性。整条龙舟都是要听我们鼓手的指挥调动，我们要跟舵手协调，也要跟我们的划手协调。最开始的时候，我其实没有想到舵手他的就是在船上的作用居然这么大。一个船在这个河岸上正常行进的时候，舵手要暗中和那个舵柄较劲，他要不断的和这个舵柄使力气，让这个船行驶在正确的方向上。假如这学期结束的话，可能是想再加入龙舟队，继续龙舟方面的一些学习经历之类的。